我要吐槽一下我这个车顶帐篷升降声音太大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瑞瑞。昨天晚上我在这个服务区里面住在这个车顶帐篷啊。这个服务区还是有点冷的啊，这里到北京还有100多公里，晚上的话是零下7、8度吧，因为这边四周都是环山啊，相对来说要冷一点。今天就说一下我这个帐篷啊，从我安装上的第一天，然后睡觉就翻身就咯吱咯吱的响，然后我是从它厂里面离开了以后又折回去第二趟。让他跟我检查，说是中间一个螺丝扣没有安装，然后又跟我加装了一下。等我离开食盐去往内蒙古阿拉善的时候，然后他这个车升降就开始咯吱咯吱的响。我给大家放一段啊，晚上升起来的跟白天降下来的都是咯吱咯吱响，大家也帮我看一下到底怎么回事。就是那种咯吱咯吱响的声音啊，我也不知道哪里的问题，跟厂家也沟通了，厂家说他们也不太清楚，还让我走访他们厂里。我说我再去你们厂里就3次了，我是不是这个帐篷有问题啊？要换一个。因为第2次去的时候我就跟他讲了，他说不是。那我说我是自驾游的，常年在外面，我说我有时候折返过去就是没有那么多的时间，何况路又那么远，这个费用谁来出啊？他们不管出路费的啊。我呢当时在内蒙古也要进入冬天了，也住不了了，所以呢我也就没有再理会。但是这个问题没有解决，家人们帮我想一下，这个吱吱声音响是怎么回事？我怎么跟厂家沟通啊？我再去的话，我都第3次了，买这个帐篷将近2万块钱，然后我跑去的话，已经再去就是3趟了，我不想再去了。跟他们沟通了，他们又说让我卸掉，就是让我过去找他们，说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必须去了。我是真的不想跟他们再打交道了。好了，大家有好的方案、好的解决方法，打在评论区告诉我怎么解决。我今天就要继续出发北京了，走了。